总。哎，乔助理，你怎么过来了？接草草吃饭。他跟那个龚总出去办事儿了。啊、哦，那不着急，我再等等他。好。嗯。哎，哎。嗯。我问你，哪儿的西餐厅比较好？西餐厅啊，哎，富士德不错，还有台颂牛排、旋风牛排、马克西姆。哪家贵？都挺贵的。怎么，你们俩和好了？哎，这不正在努力当中吗？今天啊，是第一次带着小轩一家人一块吃饭。加油！来，彼此彼此。王总，哎呦，鲁经理，好久不见。哎，好久不见。小蕊，计划书做好了，待会儿去看一下。嗯，好的，那失陪了。哎，您忙。哎，好。就这儿吧。对，就这儿。请问您是陈先生吗？是。啊，我是北奥地产的龚健。有事找律师，没看我这忙。陈先生，我们已经拟定了一个新的赔偿方案。话说多了效果不好，给我一点自己的空间吧。陈先生，我想您作为业主选出来的代表，一定最关心的是住房安全问题，对吧？那当然。我们这次就是冲这个问题来的。我们北奥地产为所有受影响的业主购买了一份商业保险，来代替补偿款。而且保险公司已经确定承保了，这样就更加证明我们的房屋质量是安全的。有了这份保险，你们住在里面也没有后顾之忧了，对不对？张律师没提保险的事儿啊。我是北奥法务团的工作人员，据我所知啊，有些团队他为了想把案子继续打下去，会用各种各样的方式。只要你们能够答应他们的条件就可以了。这真是太过分了。哎，您是？啊，我是北奥地产的执行总裁龚健。那您刚才说的都算数？当然，当兵的说一是一，说二是二。你也当过兵啊？你也当过兵？对呀、啊，我是96年的兵。我也96年的。啊，太好了！哎呀，战友您好，幸会幸会。我们能那边聊聊吗？可以。哎，好，来。战友。总算搞定了。我去个洗手间，等我一下。你那边忙完了吗？要不我现在直接过去接你吧。不用了，我还有事呢。没事，那你先忙，我呢先去接小学。完了之后你直接过来，我们在餐厅等你。你们吃吧，我不过去了。你吃完饭把小轩送回去。怎么样了呀？啊，谈完了，对方已经撤诉了，明天把计划书给他们。好的，那一会儿一块吃饭呗。这边还要吃个饭，完事儿我过去找你去吧。没关系，那我陪你一块儿呗，我都在路上了。这都快到了。啊，你这就到吗？喂喂喂。师傅啊，就在前面停吧。哎，怎么了？刚才乔助理来电话，说
马上要过来。业主呢？不说一块吃饭吗？哦，业主先走了，我请邓助理吃个饭，这次多亏了他。嗯，要不一起吧？好啊，但是关总不是找过你吗？他说他约了你。你晚上有约了？我没答应跟他一起吃饭。没关系，你们吃吧，我还有工作没做完呢，我先走了。再见啊。你要说请他吃饭，我还不过来了呢。这有什么呀？那工作上的事儿。知道，开玩笑呢。赶紧走吧，我都饿死。去哪儿吃啊？旋风牛排吧。喂，妈妈，妈妈，爸爸，妈妈不过去了，你们吃吧。你们在哪？我们在吃葱牛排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待会儿啊，我们和妈妈一块拍照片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妈妈，哎，我们在这儿，赶紧过来。来，这儿的牛排可好吃了。上菜吧。好吗？牛排啊，都给你点好了。来，谢谢。今天啊，是我们全家三口第一次在一起吃饭，来吧。嗯。干杯！干杯！草草，待会儿我们一家人一块拍张照片吧。服务员。啊，傻不傻？这有什么傻的？我们拍啊！好，拍来，剪刀手，儿子，好吧，我数一二三啊，一、二、三，茄子，真好。照顾过小轩，你怎么没跟我提过？哎呀，过来嘛，来，老大，那天我在电台呼你，你为什么不搭理我呀？老大，你是不是不跟我玩了呀？来，跟我们一起吃饭吧，跟我妈坐一块儿。别闹，坤姐。闭嘴！你怎么现在变成这么堕落了？哎，关浩，对女人客气点行吗？
我跟他之间根本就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哪样啊？你告诉我你哪样？你是不是想说你们俩没睡过，在床上打扑克牌聊天？你完没完？我没完，你还护着他。龚健，我告诉你，你真他妈够哥们儿你。哥，别这样。真打架你不是对手。该解释我都说清楚了。从此以后我没关系，我跟他也不会有关系。如果在生意上你还想合作的话，我不排斥，仅此而已。觉得这样有意思吗？我觉得有意思，我觉得特别有意思。我长那么大没他妈被人玩过。这样害得我牛排都没吃成，真搞笑，大人。今天你是故意的吗？什么故意啊？你心里应该明白。我明白什么呀？你应该知道关浩会在那家餐厅吃饭，对吗？钟草草不是说他不去了吗？你也听见的呀。不用解释，我只是觉得这么做很幼稚。原来你心里是这么想我的呀。就算我是故意的，我也是在捍卫我的爱情。爱情里什么都应该有，唯独不应该有算计。我没有算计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不想说了，早点回去。你不说，我来说好吗？我知道，你根本不喜欢我，你干嘛要委屈自己呢？不是我的东西，我不会强求了，我接受失败好不好？我体面的退场好不好？这是这儿的备用钥匙，还给你。退场？退什么场啊？啊？怎么回事？您怎么回来了？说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没什么。没什么？没什么你赶人家走？我没有赶他走。那到底出什么事了？说说，说说，是不是又因为邓草草？妈，您能不能别不分青红皂白的？我们都是成年人，我有能力对自己的感情负责任。你负责？你要是真负责，你们两个的事儿早就成了。告诉你，龚健，今天谁都可以退场，唯独乔小瑞，他不能给我退场。妈，那我退场成吗？你，阿姨，什么阿姨？阿姨，你好不舒服。妈，妈，怎么了？妈，打120。妈，妈，妈。具体病情还要做进一步检查，
像这么大年龄得了心脑血管疾病啊，要注意，千万不能激动啊。好，知道了，谢谢你。嗯。要不你先回去，我在这守着。应该守在这儿的是我，你先回去吧。行，那我回去。我送你。我等他呢。啊？好，我让他今天就搬出去。啊，不跟你说了，凤玲来了啊。你找谁呀？你是邓草草吧？我是啊，您是谁啊？把这个房子给卖了，我想都是朋友，我就让他直接上门来找你了。啊，这样啊？啊，真不好意思啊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也麻烦您这么长时间了，没事啊。那我知道了，谢谢您啊。啊，师傅，欣姐跟我说了，那这样好不好？你给我些时间，我得找地方办。从明天开始，北瑶相关的法务工作不要派邓草草负责了。不是，跟工作无关，麻烦你协调好。假的啊！哎呀，这是我老大做的，送给我的，假的。哎呀，所以说我老大厉害吗？背道！我投降。你怎么这么容易就被俘虏了？你应该反抗。妈妈真的没力气反抗了。哎呀，妈妈，我们搬去哪儿啊？明天我们先搬到丽媛阿姨家吧。妈妈再找房子，我们再搬，行吗？妈妈，等到了我们的新家也摆成这样，这样我们可以天天玩打仗。等我们有新家了，那房子也不会这么大，也没这么好。到时候要就一间房间的话，你还得跟妈妈睡一起。没事，要和妈妈在一起。哎去哎去，感冒了，多穿点啊，来去。你穿这么少啊，赶紧回房间把被子盖上睡觉去啊。哎，妈妈，你好像把被子收了。哎呦，我这个笨妈呀，我睡哪儿去了？没事，妈妈，我以前经常睡条洞旁边树底下。以前是妈妈没照顾好你，把你给弄丢了，现在妈妈给你找回来了，就再也不让你受苦了，不让你饿着，不让你冻着。啊，嗯，去睡觉去。妈妈，再让我陪着你一会儿吧。妈妈，好多东西没收完，腰都快断了。求求你了，妈妈，让我陪着你一会儿吧。你怎么现在越来越会撒娇了啊？去沙发上睡啊，好好的啊。要不要喝水？不用。来，盖好。
冯绿，冯绿，麻烦你来一下啊。小米，来来来来来。今天这个所里人都在啊，我说点事儿啊。这次北窑的案子能够顺利的完结，跟大家的努力是分不开的，特别是邓草草做出了突出的贡献，为此律所决定对他实施奖励，发放现金500元。当然，我也不会亏待大家。今天中午请大家一起聚餐。哎，孙律，附近新开了一家，298。一桌吗？一人。啊，这就先放一放啊。啊，那个草草啊，另外呢，就是关于我们这所里最近的这个人员岗位的一个调整的事儿。你看啊，最近所里来了很多的案子，这都需要出去跑啊。你看北窑的事儿呢，你就先停一停，让冯律去顶一顶。这些事儿你比较有经验。共建的意思吗？这完全是我们所里内部自己调整的事儿，跟他们没有什么关系。刚好，我早就不想去了。哎，对了，你们能不能帮我打听一下，哪有便宜的房子可以出租啊？我这几天要搬家。干嘛要搬家呀？我的房东把房子卖了，这几天我想办法搬出去。哎，曹小姐，再不你搬我家去吧，反正我爸妈也不在家，空着也是空着，咱们还可以做个伴儿。谢谢你啊，小米。你们家离我儿子上学的地方太远了。你要租学区的房子啊？那可贵了。那也没办法，再苦也不能苦了孩子。你那500块钱什么时候发呀？发，今天就发，今天就发。哎，孙律，这我去他那边呢。那500块钱能干什么呀？学区房一居都得3000，你工资才多少啊？没关系。等我考完律考，有证就有钱了。草草，你跟龚总没什么事吧？能有什么呀？公司啊，现在有一个机会，可以拓展海外市场，你怎么看？现在的机会倒是挺好的。我也是这么想，想先派个人到那边去考察一下。你有兴趣吗？最近就要去吗？对，如果那边情况好的话，我们北窑集团准备在海外开辟一个新的战场。那时候需要一个有能力的老总到那边去主持大局，你有想法吗？别急着回答，我知道你现在在这边的牵挂太多。其实除了我妈的身体，也没有什么值得让我牵挂。我考虑考虑。龚总放心，我只来拿东西，以后不会再来了。我约了设计院的人，2点钟在会议室。知道。
姨身体怎么样了呀？等检查结果呢，看看心脑有没有什么大问题。对，阿姨这个年纪是得好好检查一下。通知一下会计，把上回力损的劳务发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谢谢您啊，谢谢。喂，丽文。草草，你在哪儿呢？小轩发烧了。在哪儿啊？就在学校附近的医院。我现在就过来。丽文，我来了。医生怎么说？别担心，就是普通感冒，有点着凉了。有点发烧啊，你帮他过来吧。来了。儿子没事了吧？爸爸。哎，儿子。你怎么来了？是丽文告诉我的。小轩迷迷糊糊的时候一直喊爸爸，你电话又一直占线，所以我就给他打了。行了，你们待着吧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对了，一会儿别忘了拿小轩的那化验单啊。谢谢你啊，丽文。小轩乖哦。好，丽文再见，拜。等等。我说。你这搬家没地儿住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说啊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？我跟你说，现在房子又贵又不好找。我那儿啊，你可以搬去住，又是学区房。咱们儿子以后上初中、高中都方便。你想什么呢？我想你跟孩子有个安稳的家。我想咱们儿子能够好好上学。我不想你带着他东奔西跑的。用不着。咱们俩知己归知己。总不能让孩子没有家吧？你放心，我很快能给孩子找到一个新家。很快？那你告诉我，很快是多久？啊，你已经把孩子照顾成这样了，你还要很快？你怎么不想想，孩子这些年受了多少苦啊？你就忍心让他没有一个像样的家住吗？儿子，想不想你和妈妈到爸爸那儿去住啊？那暖和吗？暖和，爸爸那儿有地暖，还有大电视、大沙发、游戏机，爸爸再给你买好多玩具，然后陪着你玩，好不好？你能不拿这些物质来诱惑我儿子吗？那你能给儿子什么呢？你就不能为儿子想想吗？你看看他，现在生病了，他需要一个好的环境去养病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吧。就算暂时你先搬到我那儿去，等孩子病好了，你有能力找到更好的去处，你再搬。我去拿化验单。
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阿姨啊。真的不用麻烦你。不麻烦。你的工作应该在公司。对。你的身份也不光是个老总，你也是个儿子。是啊。我是儿子，我知道。我跟我妈请了护工。护工跟儿子能一样吗？阿姨需要的是家里人。可你现在是公司的人。但我是阿姨的干女儿。我能说不需要吗？我需要。我需要。妈。宫倩呐。你说你呀、啊。你上哪找找这么好的姑娘啊啊。阿姨别激动啊，吃药。我不吃不吃不吃。我跟你说宫倩。你要是不娶了她，我就不吃药也不打针。我的病就不治了。我已经活了这么久了。我活够了。我阿姨，我妈，阿姨，妈，妈，妈，你干嘛呀？别叫我妈，别叫我妈，我不是你妈，不是你妈，行，我娶，我娶她行吗？你这干嘛呢？可怜我妈。护士。快点儿，快点儿！哎，行了。妈妈，你快点儿！去了，别玩了，快点啊！妈妈，别闹了。去。好了好了，去洗澡了。啊，今天搬家挺累的了，快去洗澡。你在这干嘛呢？要不赶紧走。阿嫂，我呢做了一份公证，从现在开始，这房子就是你的了。我们离婚的时候，我也没给你什么，这就算一点补偿吧。用不着，我不需要。你不需要，可是孩子他需要啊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他的监护人，在十八岁以前，这房子都由你来代管。小勋是你的儿子，也是我儿子。我是希望孩子能够在一个稳定的环境下成长。这话什么意思？只要监护人不再婚，将享用此房屋的永久居住权。你想用这一套房子拴住我？你想太多了，我这是为了保证儿子的利益。万一你在家的人不是我怎么办？我总不能让这房子白白便宜别人吧？再说了，反正你也不要，住多久有什么区别呢？行吧，这协议我替小轩看管了。好，没事没事。我回哪儿去啊？回你自己住的地方去啊。我就住这儿啊。你说什么？你那天没说你要住这儿的。我也没说我不住这儿啊。你这上面也没写着你不住这儿啊。我这上面没写我不能住这儿啊。干什么你？你耍流氓啊！你是不是早就设计好了？我和小轩搬进来，你就赖着不走了。我怎么会耍流氓呢？孩子是不是应该有一个爸爸？一个好的家庭环境对孩子今后的成长是不是有帮助？是不是更健康？你怎么不为小轩想想呢？没有离过婚还同住在一个屋檐下的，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嘛。你赶紧就走，你不走我带小轩走。穿衣服。不走了。穿衣服。你干嘛？干嘛啊你？要不这样，你给我一个月，我去买房子行了吧？买房子要时间的，他要办手续总需要一个月的时间吧？
行，就一个月，一个月之内我给你约法三章。第一，一个月满了之后你必须马上搬走，你不搬我搬。第二，既然我们同住在一个房子里，我希望你自重自爱，不要踏进我的房门半步。第三，你跟小轩有任何的事情，你要带他去哪，要干什么，你必须经过我的同意，你听懂了吗？我听明白了，还有没有第四？别跟我来这套。老爸呢？干嘛呀？我带他去洗澡啊。妈妈，你刚才不是让我去洗澡吗？别说话。你经过我同意了吗？哦，我忘了。那你同意我带他去洗澡吗？妈妈，你就让我爸带我去洗澡吧。20分钟，洗完上床。哇，洗澡去喽！到底怎么回事？西郊工地的工人全都跑光了，为什么呀？我还不知道，那边没说清楚，说什么工地闹鬼。工地闹鬼？我觉得应该是人为因素。上次那个项目经理找过我一趟，说要加薪水，那我觉得闹鬼的是不是他呀？那你赶紧去一趟工地，把事情查清楚，回头让那个项目经理过来找我。好。方总，晚上慈善晚宴7点钟开始，我会提前过去等你。礼服干洗好了，待会儿给你送过来。啊，公子，那我走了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下午我去一趟工地，晚上的慈善晚宴，你跟乔助理过去。我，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你让法务去一个人，带上用工合同。好，那我走了，工作。嗯。哎，哎，坐。哎，冯姐，哎，冯姐，你俩出去啊？我约了律师协会的人开会啊。哎呀，这北瑶那边出了点状况，叫我们派个人去。你去啊？我约了客户，10分钟以后见面呢。我肯定推不掉的。草草，那个北瑶那边出了点事儿，能不能帮我过去一趟？我早就不负责北瑶的事情了。这事出紧急，我们俩实在走不开，你就帮个忙吧。我去也不合适，龚健不是不让我管了吗？啊，是到工地，不是到北瑶。对啊，草草。算你加班，给加班费的。草草，就当帮我个忙，求你了。等我喝完这杯药再去。你再抓紧，抓紧啊！谢谢啊。工人都走了啊，都走了，就剩您一人了。可不是嘛。你怎么来了？领导派我的任务。你要不想让我来，你给孙大卫打电话换人。用工合同带了吗？大爷，这工人说这工地闹鬼，您在这儿挺长时间了，有这事儿吗？说是这么说，老说这地下室啊有女人的哭声。有女人的哭声啊？哪个地下室？啊，就那个。那您能带我们一块儿过去看看吗？习惯自己梳理，还
下手机按键，只能打给自己，不能给幸福下一个定义。大抵是一起说笑，一起承担风雨，转过几个转弯才会遇到知己，经过几次失去才会懂得珍惜。花开的香气。